你好，我係 Eddie。麒麟閣位於九龍何文田太子道西240至246號，於1964年12月開始落成，由一座樓宇組成，共有96個單位，交通便利，步行至港鐵時間約數分鐘。今次走訪係麒麟閣一個低層單位，實用面積1292方尺，三房二廳加工人套間隔，連車位，客飯廳開則寬闊，可擺放大型家私，有一排大窗，光線非常充足。單位廳房間隔市正，走廊虛位短，屬老牌物業優質戶型。美中不足是無套房浴室，但現有浴室較廚房還要大，連供人廁都有合理活動空間。加點心思改動設計，其實可以變得更理想。太子道西上有大量巴士及小巴途經，前往多個地區，交通四通八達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